老铁们，大家好！有好多粉丝啊给我留言，想买这种大型挖机，要买精品车况的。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推荐一台小松350的车子。小松350这款车它是进口机，有的说合资的是什么样的？合资的像这种360的，小松360都是合资的，基本上没有进口的。这台车是19年报关。现在是来自贵州的啊，贵州的几个哥们儿，下飞机还戴着口罩呢。刚刚到达我这边的场地，我开车接过来的。他们的师傅正在试这台车性能到底如何。如果你们看到这个视频，也想买一台精品大挖，开矿开山，可以关注我，欢迎来我场地看车选购。